发现竟然是楼下的女孩动的手脚，看来女孩早就因为噪音起了疑心，并暗中调查过她了。大叔瞬间起了杀心，他决定将计就计，利用手机将女孩骗出来杀掉。小美果然上钩，和男友开车追了出来。他们一直追踪到了一片渔场，暗中观察大叔的时候，没有发现大叔也在观察他们。小美忽然发现大叔用的鱼饵好像是一小节断指，她瞬间来了劲头，拜托渔场老板看一下大叔用的鱼饵到底是什么。渔场老板没有多想答应下来，但他刚刚碰到大叔装鱼饵的小车，大叔就满脸不悦地离开了。小美见状想要跟上去，但男友认为大叔已经认识她了，还是自己去跟踪比较保险。大叔拉着箱子越走越远，男友小心翼翼地跟在他身后，一不小心把他跟丢了。他并不知道一切都在大叔的计划之中，正要打电话联系小美的时候，被突然绕后的大叔打倒在地。另一边的小美一直联系不上男友，开始怀疑大叔对男友做了什么。渔场老板知道她的担忧之后，告诉小美大叔已经离开